用拐杖借助前行的。哎，你的能量够了，自己的身上跑步前行。徒步1小时，达到了海拔3000多米的山顶观太阳之屋，仿佛看到了大自然大师为人类泼出了一幅绝美的丹青水墨画。在夏威夷语中，阿拉哈卡拉意为太阳之屋。传说当太阳自东向西穿过苍穹时，神似茂义会站在山顶，用绳子套住它，放